朝辞生功，我负骊山下不央城，三眼沾到仙人罪，我要個龍象交夫來我命啊！哎呀，老蟲見了本相，不慚不跪，還中張目執卡，意欲何為？我張口欲吞你個豬粉賊，執家欲鎖你個老匹夫。老蟲往日嘅教女裝瘋，尚可以掩人耳目，今日親自裝瘋，反欲蓋你，這下嘛？何況老夫今日又不是撥草尋蛇，乃是親來打聽啊！張言道：風可以裝，粉不能詐。昔日善女裝瘋，欲避權臣，今日老人悲憤，欲鎖你個賣國奸賊。正所謂中間善惡，總有個賞罰分得明。哎呀，老頭兒長得好，長得標啊！你可知道？你可知道啊？我記得嘴。國有國規，國有王法。國規不能以下犯上，王法豈能往中作奸？你是庶民一代，如何能藐視山海這眼戶啊你？粗野之民，亦不赦你個衣冠禽獸，亂臣賊子，人人得而誅一誅。我撇下屈單，好比南山虎，何懼你小蒼蠅啊！我送詩上有新的權柄，掌上紅兵有80000英，怕什麼亂香紅？我一的之政，蛇神破，中烈烈，節溝布停，跨野馬龍泉錯偽名啊！
老賊，你話見風在近，王法在遠啊！這都是欺人之語。我話王法在近，見風在遠，才是千真萬確。侄兒，你還不到長崖燒號打探一回嗎？去！喲！這個有情方丞相。慢，姜大人，適才曾憂勿令，如今又來聖旨，莫非其中有詐？老賊，適才所先乃是假令，以證你有意欺君。今時降下乃是真旨，活取你嘅罪臣嘅罪狀。假知道大罪聽旨。聖旨曰：假知道官居右相，不理朝綱，不救襄陽，勇機節，但直荒淫，通敵國，全心叛亂，着斥截去左上之石，貶為庶民，連同奸黨一併移交刑部，然後發配高州。高州已定你忠君罪，臨安未把舊收清。奸賊縱然身穿紫繡袍，也要你個鏡上龍頭劉華恩啊！正